我本来是想说，我总算在这个舞台上看到一个说我可以小鸟依人的男人。然后我想跟万木老师说，我灭灯了，是因为我也有自知之明，我超过他承受的那个年龄界限。对，我有。你本来我不想说的，但是你提到万峰的名字了，万峰不得不说。我怎么看你不像小鸟啊？哎，在他的旁边可以吗？就是我，你要说像小鸟，我更觉得我们的玲玲更像小鸟。没有啦，万峰老师，你又误解我的意思了。我说不是想艺人，你得给我个小鸟的感觉。两米多我还艺不了吗？不行，你不能光演啊！你不能认为我靠在一个什么梯子上，靠在什么我就是小鸟了。小鸟艺人还得双方有那个形象，对不对？或者说丽丽，14号的丽丽。说像个小鸟我还认可，你有点像，你有点像大鸟了，你不他可以1.8米，那我比他高5公分、没关系没关系，可以1.9米以上啊，对不对？你就把小鸟去掉，你还是可以依人的啊，你找个别的动物形容自己就好了。好，现在第3关，爱情点唱机冲关开始。身高2.10米的篮球中锋张大宇能否顺利闯过爱情点唱机？漂亮依偎主动示好，又能否与他成功牵手呢？一号和我，这你比较喜欢哪一种类型？国美化妆品提醒您，下一节更精彩。来的女神你敢要吗？那个女生是要你去嫁给她，你不愿意吗？我的文采强过了张爱玲。我比较喜欢有大块胸肌的男人。有一天我可以超越朱丹，坐上浙江卫视一姐。我梦想的是做一个全职太太，麻烦你活得现实一点好不好？要相貌没有相貌，要个性没有个性，头在哪里呀？我半个地球的财富与我们无关。第3关，爱情点唱机冲关开始。哇塞！万峰老师解气吗？解气！为什么会挑这首歌？因为这首歌是我们 CBA 的主题曲吧。里面有台词非常好，就是相信自己吧。不管是在篮球场上，还是选择自己的爱情，都要是相信自己，坚持到底吧。好，非常好。在你们提问之前呢，我先给你介绍一下大宇啊。啊，这一位就是非常喜欢你的依偎，你可以先看一下。其实我就是想说他比较有安全感，因为刚才就前几期下来，那个男嘉宾的身高都跟你差不多，我好没有安全感。哎，我1.8米的身高是怎么有问题啊？你给我把话讲清楚，你多高？你离他远一点吧，真的播出来不好看。没关系，我结婚了，我怕什么？不要拿我来掩饰你内心的悸动。玲玲很多话想说。我蛮欣赏这位男嘉宾的，我想。一号和我，这你比较喜欢哪一种类型？哎，不用那么直接吧，一开始就答一号和6号，你要答吗？一号吧。你喜欢一号这个类型？对。玲玲哪里不好啊？首先第一点就是从身高方面吧。他有点太瘦了。瘦可以解决吗？哦，你是说他胖对不对？不是他胖。马小莫，你有什么问题要问？其实刚才他讲玲玲身高不符合他要求，我就没有什么话想问了。但是我有一个请求，因为我是我们台上女嘉宾中最矮的嘛，我想站在她旁边比一下个子，行不行？当然，你愿意，我没有意见。最后我想说一句，您说，我的心彻底死了。不是，小莫，我也跟你讲一句啊，这个是不太合适，对吧？你想，你们俩出去逛街，你走丢了，他还没发觉呢。哎，我们出来逛街了，小莫，哎，这样的比例可以算小鸟了吗？我们说小鸟依人，更多的体现女性的柔情、女人味儿。
你有点强悍了，你块大了，彪悍了，就没有女人味儿。不是说你没有女人味儿，而是女人味儿欠缺了一点，稍微欠缺了一点。你就是那么想当小鸟？他那也不叫小鸟依人，他那叫什么呢？他叫小鸟觅食，小鸡捉食，在那儿一棵大树下边在那儿转悠。不一样，这样吧。万峰老师不同意你是个小鸟，因为太彪悍了。我们送给你，你真的是一只好好鸟，好吧？现在主要的竞争对象是珊珊、玲玲、易薇和莉莉。好 ，OK， 莉莉笑得很开心。你喜欢莉莉这一类型的女孩子吗？我不做任何对比，我说第一感觉，对。笑起来很甜。OK， 好，先回答得相当好。那我们继续了，好吗？解码男主角。因为自己的身高原因吧，就是在生活上，比如说去酒店住店什么的，都是要加长，比较麻烦。然后他就是买一些衣服啊，都要去定做。然后自己最大的麻烦就是找女朋友这方面吧，因为毕竟跟自己身高相匹配的还是毕竟是少数。我理想中的女生就是身高要1.75米以上。性格心胸比较宽广，不能说为一些小事就去斤斤计较，因为我有个兄弟嘛，然后没有父亲，一直跟母亲生活，所以说必须要女生能接受与母亲同住。因为自己是搞体育的，经常不在家，所以说女生要必须有耐心，能忍受住寂寞，非常希望通过这个交友的平台能找到自己的另一半。他呢，在这个篮球运动方面也很有天赋，天生条件很好，现在是耐克的代言，以前也一直被誉为是姚明的接班人，是一个很有潜质的孩子。比较宅男这种，就是属于喜欢自己一个人的世界。那这也是因为这一点吧，一直没有女朋友。缺点，其实这可能是篮球运动员的通病，就是说可能找到女朋友之后呢，不能陪他，没有很多的时间陪他逛街玩，那可能更多的时间要花在训练上面，因为了以后的一个前途，所以呢，就是跟他在一起的女孩子要在这一方面稍微介意一点，然后呢，让他给他更多的时间让他训练，然后让他有一个未来的梦想、未来的事业。又看完了这一段解码男主角，我们看到他自己的故事，也看到了朋友给他的介绍。珊珊为什么突然灭掉的？我这人比较恐高，所以可能跟他不太合适。因为我是害怕就旁边有太高的东西，他突然砸下来的话，我会很没有安全感。哎，对不起，珊珊，这是活的，他不会突然砸下来的。我有一个小小的提议啊，就是华少，我觉得你非常有经验，从一开始你就站得离他远远的，我们可不可以请导播切一个两个人站在一起的镜头给大家看一下？我觉得可以把万峰老师也一起请上来，三个人一起站一下。你恶心我了，不行，我甘拜下风，我甘拜下风。哎，我很想问你一个问题啊，你交过女朋友吗？交过。你们怎么做到可以接吻呢？这么大的个儿，这么有力气，一般小女孩子不可能是五大三粗的。嗯。一把提起来不就得了吗？提起来接吻啊？提着起来不就完了吗？有一个姑娘告诉我，她说跟高个子结婚是非常的美妙，感觉。哦。垫着脚尖，伸着脖子，哎呦，那种感觉是非常嗨，非常酷。不是，我180公分，在女孩子不算矮了。我垫起脚尖，伸长脖子，我也听不到她嘴啊。哎，那你刚才不是说吗？人是活的吗？她可以稍微弯一下腰嘛，对不对？哎，我问你，你真的，你告诉我。试一下。试一下，谁讲的？快回答我的问题，你平时怎么接吻？不是平时了，曾经了。双方迁就一点吗？我稍微蹲下一点，他垫点脚。你稍微蹲下一点。对。你上一次交的女朋友有多高？1.72米。哦，1.72米，哇塞，那应该是你要蹲下蛮多才可以。你是这样吧？没有，还可以。哎，你放心呐。人毕竟不是长脖鹿啊。不是长颈鹿啊。如果以那个长颈鹿的高度突然低头去接吻去喝水，说不定脑溢血啊。他就1.72米，稍微弯点腰，不至于导致脑充血，是吧？